我不会同你讲我的故事如何开始，不过我会从我的记忆述说。妈妈让我长大，而我哋都好穷。我出世的时候，亲生母亲就离开了我了，所以妈妈先得悭些俭用。我最爱饮佢个汤，特别是佢的鸡骨汤。佢会加黑豆、花生同埋红酒，仲有我哋好平就买得到的鸡骨，一公斤2元，用的材料简单又保身。落去叫阿伯晚餐。女流都非系玉女嘅流，小姐啊，你就原谅我荒谬。呢一把净系我家前的。佢有个家，不过屋企人都抛弃咗佢。我不知道他们这样做是什么原因。我英雄之手啊，并非是我全心轻视啊，女儿。阿爸对自己的生命从来都没有抱怨过，他一向来都很沉默。或许他的沉默是一种悲痛，一种说不出的寂寞。佢有乜好講啊？雞點樣？我一個人，我係揀時間去。我用顏色來形容我嘅日子，有時淨係見到黃色，有時就係紅色。不過唔理咩顏色都好，都要睇嗰日係點咯。我最喜欢的玩具是一个波，是住在我们楼上的阿伯给我的。我们就好像他唯一的亲人，彼此的感情都很好。每次在农历新年前，婆婆都会帮阿爸剪发。可能我哋大家都想要有个完美的生命，或是去一个我哋往事的阴影，无法纠缠我哋的地方。或许我哋只想知足常乐，过住一个平淡简单的生活。我把我找到了，来来来来。
妈妈跟我说，今日会是一个很特别的日子，会是我生命中最好的日子。我会遇到一个很重要的人，而我不会再穷了，或许日子会过得更好。再落去叫阿伯食晚餐。阿伯，阿伯。喂。起来的，吃饭的。點解啊？我冇得照顧佢啦。我又唔俾佢扯啦。我中意佢喺度幫我。佢喺度冇前途嘅，要翻去阿媽度。會唔會冷？你問下，哥。我从来都没想过要离开他，也都没想过要离开这个家，或是我长大的地方。我不明白他为什么要我走，我不想走。我希望他们一起我庆祝新年，我很想跟他们庆祝新年。我不捨得留下他一個人，我要永遠跟他一起。因為我愛他。Thank you.
終於走了，好愛你。